哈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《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》这本书中9月20日忽然起了暴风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马可福音4章36到37节。门徒离开众人，耶稣仍在船上，他们就把他一同带去，也有别的船和他同行。忽然起了暴风，波浪打入船内，甚至船要满了水。人生旅途中是会突然遇到暴风的，不要以为信主的人有免去遇到暴风的权利，那从来不是神教导他孩子的方法。神不喜欢把他的儿女放在温室里，因为他知道温室不能让孩子灵命成长。只有狠下心来，将他的儿女带到风雨中，接受风雨最残酷的袭击，才能拥有属灵的能力。你看，纵使主耶稣与门徒同在船上，神都没有让他们免去遇到暴风的考验。神让暴风突然临到，或许让他们受到极大的惊吓，但正是教导属灵功课最好的方法。他们看到了神止住风雨的能力，也看到了自己无法面对风雨的软弱。这对他们认识神的全能有极大的帮助，也更加添将来面对失去救主依然信靠刚强的能力。没有一个古圣徒的属天能力不是被神放在风雨中熬炼而成的。他们曾经就像神栽在大自然中的棵棵小树，历经多少强风烈雨的无情打击，才得以长成根深干高的参天大树。生活中的暴风雨常常是突然而起的，病痛、失业、意外、困难、失败、误解等忽然临到时，真是让人措手不及，难以面对。但也有许多暴风雨是渐渐形成的，起初不过是一片不起眼的小黑云，后来却形成造成致命打击的幽风幻雨，带给我们极大的痛苦与威胁。但不管如何，这些暴风雨都是神许可的，要为我们在试炼中得造就。忽然起的暴风总有平静的时候，就像疯狂宇宙的试炼总有过去的一天。届时乌云密布的天空将逐步清净明亮，彩饰着绚烂的彩虹。饱受风雨摧残的花叶将挺起腰杆，镶嵌着闪亮的水珠，好似被神苦待的柔弱儿女，就在风雨之后，也将一变而成脸上焕发属灵光彩，身上装备属天能力的基督精兵。亲爱的信徒啊，不要再埋怨叹息了，就让神所预备的风雨高抬你到更丰盛的生命境界吧。